今天来做北印的经典名菜 Deci Bahana Ghost 德奇布纳咖喱羊肉，香料味浓郁，口感软烂不柴，一口下去唇齿留香。这是我们主要用到的香料：蒜、姜、花椒、肉桂皮，还有月桂叶。香料主要要用到这个玛莎拉。玛莎拉调料：姜黄粉、孜然、辣椒面、孜然粉的调料粉。食材我们主要用到3个西红柿，还有辣椒，肉咸椒是更好的。再开做法，洋葱切成丝。等到炒成棕褐色，放入咱们腌好的肉，稍微煸炒个10几分钟的。